Olá, trouxe uma live com o elenco de Follow Your Heart. Ela começa com as apresentações dos atores e depois mergulha em discussões engraçadas sobre os apelidos em inglês dos personagens, que é um dos pontos altos. A dinâmica entre Lu Yun-si e os fãs dos personagens também é muito presente, especialmente a parte sobre ele ser um controlador de irmã. Ele sempre se destaca, não é verdade? 话不多说，请老师们向大家先自我介绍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卢云熙，在《延禧记》当中饰演脸盲姓名的总捕衙司大总捕江心来。Hello， 鼓掌。江大总捕。Hello， 大家好，我是宋轶，在《延禧记》里面饰演百变游医严南星。鼓掌。哎，严老板好。Hello， 大家好，我是陈瑶，我在《延禧记》里面饰演的是江苏罗，她是江心白的妹妹，然后是一个郡主，同时也是翰林司的女祭酒。我们欢迎郡主。欢迎欢迎。Hello， 大家好，我是谷子成，在剧里饰演柳若仙，是一个疯狂人。欢迎我们的顶流男贵哥。那么我在这里呢，我们要再次欢迎我们的4位主演来到我们的抖音直播。我们的《延禧记》的严选团粉丝们呢，当然也都特别的 City， 给4位主演都起了英文名，不知道你们有刷到过吗？是吗？我其实之前刷到过，我觉得很风靡。对，而且我甚至怀疑，就是当初编剧老师写名字的时候，就是按照这个字母知道，先起英文名。对，然后比如说你严南星嘛，就是 Nancy， 对吧？我是江心白，就是江心白是啥来着？哦，对，辛巴，我特别喜欢就是这个辛巴，因为我以前就特别喜欢狮子嘛。哦，真的。对，然后包括我们每个人的名字都能。姚妹那个很有意思，她叫 Sola， 就是那个嘛。对，而且和人设也就是她老是单独行动。是的。然后而且真的是每一个人的名字都有，比如说还有 Richard， 柳若谦。对。其实除了我们刚刚说到的各种英文名以外，不知道各位主演还知不知道，就是剧中的其他人物也有一些英文名。我先提一个，就是辛白的好兄弟双别离，你知道他英文名是什么 ？Billy。对，双 Billy。那宋老师，你来说一个。就是除了他们4位以外，我觉得塞尔那个很好，因为他的那个英文名跟他的那个就是他演那个角色的，对，他的那个职务也很像，最强 sales， 对，没错。对啊，所以我就怀疑当初的编剧老师就是按照先取英文名再取中文名，对，就特别的大，不管是中文名也好，英文名也好，都很大。也是演一个 sales。是。对，所以说，除了看这个《延禧记》很 City， 粉丝们给大家取的英文名也是超 City 的。所以这里呢，我也邀请我们的主演们一起安利一下《延禧记》，一起说一句《延禧记》City 不 City， 好 City 好吗？我们一起来，3、2、1，《延禧记》City 不 City 啊？好 City 啊！也谢谢我们的主演们。那其实现在我们在网上都看到。好酷哦！刚刚好像宋老师头上也出现一个那个粉丝牌的又有一个小兔子，陈老师头上有一个小兔子。现在网上其实都在发酵罗云熙的盲盒女主团话题，不知道吴老师有没有关注到？是的，我知道这个。那您蛮有新鲜感，有新鲜感是吗？每次天给他以新鲜感。搭戏之前，你可能就会在想，今天会跟谁搭戏呢？对，其实就有时候真的会像开盲盒一样，然后就会有不同的新鲜感嘛，然后也会有那种带着未知的惊喜去面对新鲜的工作。对。那其实严选团的粉丝们也特别好奇，想要委托我在直播间问一下您，就是您和这么多女主演搭戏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就还是像刚刚说的嘛，挺有新鲜感的，然后挺期待每一天的工作的，然后就不会觉得每天的工作都一尘不染，或者说是，今天说不定是男是女都有待商榷，就是这种还蛮有意思的感觉。对，不仅是这个人物待定，性别也待定。是的，所以就
像开盲盒一样，有惊喜也有惊悚。惊喜，那是惊喜的部分多还是惊悚的部分多？哎，其实我觉得我们这次导演于中中他还蛮有新意的，比如说他像找了张蓉蓉老师，然后其实蓉蓉老师是我特别喜欢的老师，然后他也私底下跟我说过，蓉蓉老师也还蛮喜欢我，所以就算是2个见面的小粉丝，双向对，双向奔赴。然后还有程潇老师，也是之前有合作过的老师，然后这次有一个回眸的那种回眸再搭再搭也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一个点吧。对，所以粉丝们在剧里面刷到呢，其实也是内心在尖叫，发现就是惊喜，就看到对惊喜不断和不同的老师搭在一起。所以说，就是大家现在网上都自发的二创，不知道您有没有刷到过一些剪辑片段？有刷到过，现在我觉得好像最出圈的是那个吧，就是我和印小天老师，那个真的那个好笑瞳孔地震啊，真的就是感觉哇，真的是震出了一片天。没错，就当时我在刷剧的时候，演到那个部分，基本上画面已经看不到了，全是弹幕。大家内心的激动都已经反映到那个弹幕上。但其实说实话，好像那部戏我看到最后剪辑出来的部分，我还是好像有一点没绷住的感觉。这样应该很好笑。对，大家都想知道天主要是笑场。印小天老师非常的自如，非常然后就是他非常的，就是没有杂念感的在饰演，行云流水般的表演，信任感特别的强，特别的强。那当时那句大歌是临时加的吗？还是说提前商量好的？其实是临时加的，包括就是当初那场戏很多都是临时的一些很真实的反应，对，所以就蛮有趣味。心里破防了吗？肯定有破防。对，其实我们在屏幕外看到，就是心里也忍不住破防，真的很佩服你们2个。是，所以小天老师期待和他的再次合作。也谢谢罗老师今天解答了我们粉丝团的疑惑。那接下来就想问一下宋老师，其实严南星除了变身以外，还有一个特别厉害的技能。就是徒手整容术，一开始给伤别离是安鼻子，然后后来给白帮主是安眼睛，而且其实每场手术都有很多人围观，当时现场还是有什么趣事吗？其实还好，因为也不是真的做手术，对，但是就会觉得就是还挺有新意的，因为我觉得他是真的是有点东西，有点技能在身上，而且每一次手术过程就是。严南星就表现得非常的就是手拿把攥的，虽然说我还蛮羡慕严南星的，就是妙手回春的这种医术，而且感觉他是一个学霸型人，就是安眼睛提前2天才开始看医书，对，就是说我能不能给我几本医书，他跟白猿嘛，然后白猿说好好看，然后第2天就帮他双一眼，对，就是他也是一个对自己很有信心的人。那其实除了说能够给人家安眼睛、安鼻子以外呢，当然在剧里面这个严老板最让大家羡慕的就是他在古代的时候就已经开发了这个医美技能了。那其实除了医美以外呢，本剧很大一个事业线就是严南星在镜头开了花想容的这个美容美妆店。那么严南星作为花想容的老板，有哪些自己的经营之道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其实他一开始开这个花想是为了找他的小哥哥嘛，他觉得他要先安扎一个地方，这样他好去打听消息。然后后面我是觉得他是用这个花想容这个店去结交朋友，把他这个侠义的江湖精神带到他整个生意经里，然后用他自己的一些知识，然后用一些纯天然的草本，然后帮大家变美，然后变漂亮，然后心灵也是得到一些很大的这个补给。所以我觉得就是用他的江湖精神去融入到这个生意经里。但一方面感觉严南星是一个特别懂得经商之道的人，但另一方面呢，他其实出手特别大方，随随便便就是这个金子啊就挥霍出去了。那你觉得他到底是更偏向哪一种呢？就是大手大脚花钱，还是说精打细算的？其实他有句台词，他是说，就是他在江湖只是为了交朋友嘛，人在江湖就是为了交个朋友，所以他其实最重要的，我觉得还是侠义精神嘛，就是觉得只要开心，然后就好，他没有那么的在乎盈利。那花想容对于严南星来说，它意味着什么？
我觉得是他的一颗江湖心吧。他把他自己对待朋友、亲情、爱情的很多想法和精神是融入在了这个花想之开店，承载了他的爱情和友情。除此以外，当然了，在美妆赛道上，这个花想容也是强的可怕。对啊，他还有很多好像是刚开业那场戏吧，然后给大家介绍他各种美容膏啊，什么神仙玉米粉啊、马蜂膏，就治疗脱发，我觉得其实还挺造福万家。对，不万家，他真的就是挺结合当代大家的一些就是想要变漂亮、痛点，对，或者更健康的一些想法。谢谢。那其实除了刚刚我们介绍的这个江心白和严南星 CP 以外呢，我们也有一些别的问题想要问一下坐在后面的这一对 CP。先从陈老师开始啊，我们其实这个严选团在评论区给阎王 CP 打 call 的同时呢，也非常的好奇，就是网友说梭罗在剧中他是一个胸控，你认同吗？我认同。对，因为他从一开始其实出场的时候，就是和哥哥是一个对立的状态的，但是他的这种和哥哥的对立，其实是为了得到哥哥的重视和得到哥哥的认可，而且我觉得其实他和哥哥前期的这种不睦，某种程度上来说，我觉得也激励了梭罗的成长，就让他的人生的道路，包括可能他对他自己的规划，会更加的优秀一点，就是让他激励自己变成一个更优秀的人。就比如说他想成为一代女相啊，包括他想要就是当女官，然后一步一步的往上，可能在那个时候，古代的女子啊，她都不会去想要走这条路，就一直在往上走的一个过程当中。对，好像哥哥越不认可我，我要越做出一些。谢谢哥哥帮我成长。其实哥哥一直都很在乎，因为我觉得江心白一直是觉得他其实很想保护这个他的妹妹，因为他妹妹的想要做老师的这个想法嘛，当官的这个想法，在江心白看来，其实会有很多的挫折、危险，然后以及对于女生来说的一些她需要去攻破的一些难题，所以他其实蛮关心妹妹和担心妹妹。但是呢，我觉得他作为一个大哥，还是最后，希望自己的妹妹能够向自己的梦想去闯。只要你下定决心了，那么哥哥就还是支持你。对，毕竟还是一家人。而且我觉得哥哥其实是在认识了严南星之后，就感觉他的心变得可能更柔软了，然后就是可能加速了和妹妹的破冰。对，也就是说，可能反而是这个严南星的出现，让他们兄妹关系也变得更好。谢谢严老板。但是您知道吗，罗老师，就除了就是有这个胸控粉以外啊，你在剧中还有别的粉丝类型，知道吗？大概是什么？就比方说在您旁边的这一位，他就是你的女友粉。严南星属于女友粉。是。那除此以外，双蝶梨其实也是你的粉丝。兄弟粉。黑粉。黑粉。对，前期黑粉不打不相识，后期兄弟粉吧。他其实也不到黑粉吧。但确实一开始是相爱相杀型。确实。他应该就是一个我觉得，有点配角。他其实比较直接了，但是他就是会我觉得两个人看不惯是很直接的，不会在背地里搞一些小功夫，所以其实对，其实比较直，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种直的针锋相对，而且就是那种非常直接的针锋相对，还蛮好看的。他们两个是特别大的反差。对，就完全不一样。对，而且就是文质彬彬，然后一个就是上来就要打。对。但是其实一开始是误会，后来解除误会以后，好像双蝶梨马上就对你黑转粉了。就还是很好的兄弟。很好的兄弟。然后那一场那个他给你道歉那场戏，本身也是印象很深刻。是因为其实两个人他们毕竟目标是相同的。对，所以只是可能之前都有所误会嘛，互相怀疑。对，但其实解开误会之后，两个人就会朝着共同的目标，然后合作起来。一拍即合，内核还是一样的。但是其实，在剧中就是妹妹一开始觉得你对她很
不关心，而且甚至觉得说严南星就吃过你做的饭，但是妹妹却没有吃过。对，而且严南星还气了妹妹，说那个你哥做饭吗？对啊，你吃过我哥做的饭，你没吃过吗？我知道，就是硬气，好生气啊！梭罗那口气，咽不下去，还不好意思说自己没吃过。结果转头就要求哥哥给他做一个。后来也做了。对，做了，所以粉丝其实对哥哥的形容是人夫感满满。这一点倒确实没有想到，所以也想问一下罗老师，您日常中会自己下厨吗？偶尔会。真的吗？以前可能会比较频繁，但现在可能会比较少一些。忙，太忙了。就是懒。懒得做的有那个江心白好吃吗？戏里边是哥哥会做饭，但其实戏外是妹妹会做对饭。，我吃过瑶妹做的那个凉拌笋丝，超香瑶妹做，真的，你知道吗灵魂战士。就是今年的年夜饭，我们不是在红店拍戏嘛，然后他做了真的是满满的一桌，然后他还打包了一份带给我，打包的是那个甜烧白，就是洗沙肉，特别好吃，而且菜单中午是十全十美，然后晚上是十全十美，是这个真的是一想就中午吃到晚上吃到。对，就不仅菜好吃，而且还有意头，有讲究。对，就要弄得好看一点，过年啊什么的，还有就是每道菜都起了名字。人美又会做饭，就是不管是戏里还是戏外的夫君都会很幸福。所以接下来我们想要问一下，在戏里面的你的这个夫君，你的爱慕者吧，我觉得更合适，就是谷子成老师。那其实谷子成老师饰演的这个柳若谦呢，当然了，到后面我们都发现他就是这个姐姐的这个快乐小狗，但是一开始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觉得你是最大的反派啊，觉得你后面肯定会有反转，你自己对此是怎么看的？说不定。我就想着你不要这么认为的话，等着后面看呗。因为他前期实在是就是对梭罗太痴心了，大家都觉得世间有这么好的人吗？我是觉得柳若谦她的那个笑容就是无时无刻都在笑，所以才会带给大家的感觉就是她可能有点坏，但是这就好的不真实。对，但是对于若谦来说，她就是对待所有人，她就是喜欢以笑脸相迎，不喜欢就是同名。除了对江心白，没有了是吧？那是有点畏惧。刚一开始是有一些怀疑。对，毕竟从鬼市出来的。对，所以就是因为网友们也实在是太希望梭罗得到幸福了，就是对于像是柳若谦这样，就是一直对他默默的这么好，大家很担心说之后万一真的有反转，可能大家的心里都受不了。在这儿能不能先跟粉丝们说一说，到底你对那个梭罗是真心的吗？大家可以把信或不信打在公屏上哟。这样吧，你们怀疑我是坏人，我不反驳你们。但是你们要是怀疑我对梭罗不好，这点得反驳。我会。不会的，好的，我们今天听到了，但是后面内容我们就持续追剧来看一看。那除了就是关于这个柳若谦人品如何啊，就网友们非常的怀疑。另外一个还给这个柳若谦和梭罗起了一个名字，叫做“解狗文学”。对于这个，我想问一下，梭罗和若谦是怎么看？解狗文学，那我是哪个呢？已经那个快乐是文学，我是文学的部分。我是文学。其实就是因为柳若谦就是演那个梭罗那个丫鬟的那一段，给大家就是震撼。梭罗白天发生一些事情对他发脾气了，就是当时柳若谦真的是像破碎了，感觉真的是要碎了。对，可以追的时候，我快乐觉得就是明明是真心的关心梭罗，然后就骂出去了，然后还可能还有一点受到伤害。还不知道因为什么。对，那怎么能哄梭罗开心呢？哄梭罗开心，在剧里你不是手段很多吗？也没有很多，就一个手段，就送花。送花啊，今天好像若谦也给梭罗带来一个小惊喜。又是花。哇，你这是从哪儿练出来的？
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现在属于随时随地都变花的人。对，而且不仅送花，还一定要配上一句那个吉祥话。今天这个紫色的是紫气东来花儿，哇，仔细都来，送给我妹妹。有心了，有心了，超有心。带大家重温了一下剧里面的精彩片段啊。接下来呢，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游戏环节，因为刚刚也跟大家提到了，我们是一个养心局，而且呢，延新界有相当多这个制作精良的文化场景细节。那接下来呢，我们请陈瑶老师和谷子成老师准备了一些图片，让罗老师和宋老师想想这个道具都出自哪一些情节。这个游戏的玩法非常的简单，因为最近罗老师有一句台词“你有你有”，非常的出圈，所以呢，如果知道这个图片是出自哪个情节呢，可以直接回答；不知道就可以说“你有你有”。Falando de Lu Yun-si, a gente é suspeita para falar, mas com razão. Talento, beleza e o poder de deixar qualquer live 200% melhor. E você, qual foi seu momento dele favorito nessa primeira parte? Conta aqui.